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面具人。今天是2021年的5月4号，星期二。今天咱们来说两件事儿啊，出大事了，出大事了！国内国际都出大事了呀！全球首富比尔盖茨离婚了，狗狗币要大涨了，狗狗币今天又突破新高了。中央点明了，学区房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好，咱们一件事一件事的来说啊。那节目开始之前呢，新来的观众朋友们就请点击屏幕下方的点赞、订阅、小铃铛，这样呢，你们就不会错过面具人每一期的精彩节目啦。好，咱们先来说说比尔盖茨的事儿啊。当地时间5月3日盘后，比尔盖茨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他和他的妻子梅琳达·盖茨的声明。声明中称，他们已经决定结束长达27年的婚姻关系，但是呢，他们还将继续在一起为基金会工作。比尔盖茨写道，在对我们的关系进行深思熟虑并做了大量的工作之后，我们已经做出了终结婚姻关系的决定。在过去的27年的时间里，我们养育了3个非凡的子女，并且呢，建立了一个基金会，在全球范围内开展工作，来让所有的人能够过上健康的多产的生活。我们对这个使命仍然有着共同的信仰，并且呢，我们将继续共同的做这个基金会的工作。但是呢，这并不意味着在我们生活中的下一个阶段里，我们还能够一起成长。在我们开始过这种新的生活之际，我们想要独立的空间和家人的隐私。那这句话就说的比较隐晦了，说简单直白一点，就是双方都准备各奔东西，找自己新的对象了。盖茨夫妇在2000年共同创立了非营利组织比尔和梅琳达·盖茨基金会。据美媒 CNBC 报道，二人在微软公司相识，当时梅琳达是微软公司的营销经理。梅琳达于1994年与比尔盖茨结婚。梅琳达在共同管理基金会的工作中一直是全球健康与女性平等的倡导者。这个消息一经发出，必然会导致微软的股价出现波动。截至周一收盘，微软的股价微跌 0.13%， 报251.86美元。0.13个百分点的跌幅影响不大。比尔盖茨是世界首富之一，大家也都是知道的。根据福布斯实时的富豪榜，截止当地时间5月3日，比尔盖茨的身价是1305亿美元，排名全球第4。排名第一的是杰夫·贝索斯，57岁，1770亿美元，主营亚马逊。排名第二的是大家熟知的最近很火的马斯克先生，49岁，1510亿美元，主营特斯拉。排名第三的是伯纳德·阿尔诺德，72岁，1500亿美金。这个人大家可能会觉得比较陌生啊，但是我要是告诉你们 MHLV， 大家应该都知道了吧。MH 前段时间还很火，做了一把营销，对不对？因为辱华什么的，它的知名度没有降，反而升了。哈哈。下来呢，就是比尔盖茨，65岁，1240亿美元。要是按照年龄来估算含金量的话，马斯克先生绝对是这个榜单里面最牛逼的。中国人当中能排到这个富豪榜的分别是农夫山泉和腾讯的马化腾，以689亿和685亿排在13和15位。那这个比尔盖茨离婚呀，他的财产怎么分割？面具人我在这里就不多做赘述了。美国的财产分割法算的是非常细致的，涉及到的点儿和面儿是非常多的。这种婚姻财产的官司，有时候呢都能打几年。总之呢，比尔盖茨和老婆离婚，并不会影响双方的生活，你们知道这一点就行了。他的这个老婆前妻，以后呢也绝对都是衣食无忧的。那么说到了钱的事儿了呀，刚才我提到了马斯克了，是不是？嘿嘿，提到马斯克就不得不再讲讲狗狗币了呀，对不对？
狗狗币最近又涨了，很多人都通过狗狗币赚取了数倍的财富，当然了，也包含了很多面具人的会员。那说狗狗币之前呢，面具人我呢想再插一句话啊，就是我之前的预言啊。根据证券时报网的资讯，中国保险资产管理业协会近日发布了保险资产管理业综合调研数据显示，截止2020年末，35家机构资产管理规模合计为21万亿元，同比增长19%。数据显示，2020年保险资产管理业资产配置保持稳健态势，整体以固有收入类资产为主。在行业配置的各类资产类别中，债券、金融产品和银行存款规模为前3，合计超过15万亿元，占比超过70%。这个数字已经是很大的了，懂了没？给你们列举一下关键字啊，保险资产管理业，听到了没？面具人之前说过了，保险公司的资金慢慢都会被统一纳入监管的。要建立一个统一的监管资金池。现在共产党换个皮推出什么保险资产管理业来监管资金，不敢说直接归为国有，主要是因为中国人几乎家家户户都买商业保险了，这个玩意儿涉及的范围和人群量太大，所以呢，国家它不敢强行收割，只能换皮搞一个什么资产管理业呀啥的，通过什么监管机构啥的来进行资金汇聚，让老百姓觉得挺好的呀，有机构监管有保障。实际上呢，这些监管机构的背后是谁，懂的都懂。在座的各位有大额保险的人，你们可要长点心了。反正国内数字货币出来了以后，这个数字人民币呀，它可以把什么房租呀、社保呀、工资呀、房贷呀、保险呀，通通的智能化的自动划扣，通通的用上帝天眼的模式监控，你们一个都逃不掉。如果说你的保险现在还是能够套现成人民币的话，那以后你的钱呢，就全部都变成数字人民币一账通行了啊！上帝模式就可以让你的钱无处可逃了。那这个话题咱们就不多说了，有危机意识的人现在都应该准备赶紧把自己的钱弄出去了。好了，这块儿不多说了啊，咱们来聊聊马斯克吧，聊聊挣钱的事儿。最近这个狗狗币造就了很多的财富神话呀，有很多人靠着狗狗币让自己的资产成几倍甚至几十倍的暴增，这其中呢就有马斯克先生很大的功劳。马斯克在狗狗币根本不值钱的时候，那个时候只有几分钱的时候吧，就开始推荐狗狗币。那大家也都懂的，穷人说话没分量嘛，大家想要致富就要向富人学习，对吧？那富人说话也就有分量了呀。马斯克作为世界首富，说话自然是有分量的。他每次提到狗狗币，狗狗币就大涨。面具人上一个节目中说马斯克要做客周六夜现场的节目，我当时给说错了，我记错时间了，不是上周六，应该是这周六，也就是还剩下4天的时间，按照中国时间算的话，就是不到5天的时间啊。我们来看图 ，Walk James Bond 5月8号的周六夜现场 ，The Doggy Father 5月8号的周六夜现场。那这句话应该是纪念那一天，好像狗狗币的创始人、核心开发者之一快不行了，得癌症死了的那个事儿啊。但是呢，也算是给狗狗币打了一波广告啊。也有可能是马斯克暗示他自己就是狗狗币的爸爸。Retweet if you feel Elon Musk will send over $1 by 5月8号的周六夜现场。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请转发，如果你认为马斯克能够让狗狗币上升到$1，那这句话就很有分量了啊。
马斯克的信誉，或者说马斯克的财富，那都是全球公认的。如果马斯克他现在说出了这种话啊，你信不信我马斯克能让狗狗币涨到$1？如果你信，就请转发啊。那这个话分量很重的，很厉害的。而且马斯克号召大家转发，你们知道这样会连带出来多大的龙卷效应、蝴蝶效应不？会有很大的连带效应的。大家一看马斯克让我转发，那我也转发，他也转发，这个广告效应就起来了呀。狗狗币的知名度又要大涨了呀。狗狗币的知名度一大涨，那大家的钱也就变多了嘛，对不对？你们也都看到了，这些图当中已经很明显的显示了马斯克有多么的激情的在推这个狗狗币呀。这个狗狗币呀究竟有多猛呢？面具人我给你们形容一下啊，就拿我接触的人来说，面具人的会员有的都已经赚了几十万了。因为我最早的时候说狗狗币的时候，那时候狗狗币的价位才是几分钱嘛，现在都已经涨到了几毛钱了，是不是几倍到十几倍的增幅？你当时投几万，现在是不是已经赚了几十万了？这些事情都是有观众有会员可以给我作证的啊，也都是历历在目的发生在你们眼前的。我太激动了，哎呀，说话都有点颤抖了。哎呀，我创造了多少个这个财富神话呀！因为我的这个视频看了我节目的人，当时去买狗狗币的人，哎呀，有多少个家庭致富了？哎呀，太激动了，很开心呀我。就算我最近一次说狗狗币的节目，我最近一次说狗狗币那时也才2毛左右，对不对？我的会员们可以给我作证啊，赚钱了的老铁们啊，你们可以作证啊，名字我就不念了啊，毕竟是反共节目，要保证大家的隐私。其实不管你是不是会员，面具人提供的消息让大家能赚多少钱，这个账和这个几毛钱几分钱，我相信你们也是能算得来的，对吧？马斯克喊单让狗狗币大涨，这也是你们能看到的，对吧？马斯克现在又喊单了，并且呢，再过2天的时候，他就要在周六夜现场大做节目了。周六夜现场的影响力有多大？这个周六夜现场几乎是全美最火的、全球前列的媒体节目。如果说马斯克在这次的周六夜现场再提狗狗币的话，那狗狗币就会出现一波爆炸式的猛涨。马斯克从2月他就开始抱怨比特币的不好，但是呢，他一直在吹狗狗币，到现在呢，已经快3个月过去了，狗狗币已经涨了几十倍了。但是比特币呢，马斯克几乎没再怎么说过比特币的好话了，反而呢，一直暗示狗狗币是个好东西，这也是狗狗币的上涨动力之一。还有呢，就是最近狗狗币从上一次大涨，然后呢就是大跌嘛，一次滑铁卢以后，跌到了最低是 0.13， 那个时候面具人也号召大家抄底儿啊，到现在又涨到了快5毛了啊，仅仅用了2周不到的时间吧。看看，这就是狗狗币的生命力，你不要怕它跌，它每一次下跌都意味着更高的上涨。到今天呢，又突破了上一次的新高了。截止我做节目的时候，新的高点是 0.5， 可怕不？想象一下，如果你在去年年底、今年年初听我的建议啊，买了狗狗币的话，你至少赚了几十倍了。我的节目可以作证，你回去翻一翻，对不对？厉害不厉害？涨得猛吧？那至于什么 K 线图呀、柱状图之类的，面具人就不过多分析了，这些玩意儿太专业，而且呢，很多观众不一定爱听，也听不懂。我告诉你们，狗狗币这东西啊，涨就是涨，跌就是跌，你再做什么分析也是多余的。就像你当时听了面具人的节目，买了以后，不管你怎么分析，你现在就是几十倍的财富增长嘛，对不对？而且呀，
我们也拿不到那些交易所的原始数据。这些数据呢，只有大财团花大价钱才能买得到的，并且呢，要请全球顶尖的精算师来算。所以呢，这些极端有钱的人啊，财团呀、金融大鳄，他们操盘，他们是绝对不会亏的。可是我们这些老百姓呢，就不一样，我们没有那么庞大的数据量，我们呢，只能抓时机，机会错过了就错过了啊。那赚钱没你的份儿嘛，别人赚钱你就看着心里面，这个叫什么来着？羡慕嫉妒恨嘛。那话说到这儿了，很多人看狗狗币现在4毛多，快5毛，甚至呢突破了5毛了，现在买会不会太高了？哎呀，现在究竟敢不敢入呢？入进去万一跌了呢？那面具人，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放心，放心，放心，大家对狗狗币的热情还是很大的，并且呢，刚才马斯克也号召了大家转发推广，那就会有更多的人加入进来，还有很多人没入场呢。狗狗币作为单价低、资金投资灵活的币种，它目前呢是生命力的初期，未来前景是相当可观的。大家想想啊，我在3分、4分、5分的那时候说狗狗币的时候，你们觉得哎呀3、4分现在买，万一跌了呢？然后呢，过了几天涨到了2毛，2毛的时候你会想着，哎呀2毛现在买还来得及吗？在你犹豫的时候，狗狗币又涨到了3毛、4毛，然后呢，刚才又涨到了5毛。面具人，我告诉你，现在买还来得及，你别说现在4毛、5毛，我告诉你，过几天5毛、6毛1块。马斯克上了周六夜现场以后，涨到5美金、10美金的时候，人家都赚了几十倍钱的时候，你还在犹豫，你没赚到钱，那就怪不得谁了，对不对？而且呢，这周之内赶紧入场，越早越好。有马斯克的周六夜现场兜底儿呢，你倒是怕个啥嘛？狗狗币这几天疯涨，也都是因为这个消息，马斯克要上周六夜现场了。所以呢，我们至少在这个周六之前啊，都是有的赚的。那周六过后呢，之后就要看马斯克在节目上的表现。马斯克在节目里面继续吹狗狗币的话，那狗狗币就会继续猛涨，大家就继续的大把的赚钱。那这个机会就是大家财富翻倍、改变命运的好机会。如果说马斯克在节目里面没提狗狗币，或者是喷了狗狗币，无所谓呀，在这几天内大家也能趁势赚好多的钱，是不是？还有一种另外的可能，就是在周六之前，庄家大户们会带一波节奏杀跌，把一些定力不足的人震出局。然后呢，这些庄家他们抄底补仓，然后就等马斯克在周六夜现场奶一波、推广一波以后大赚。人家马斯克都放话了，周六之前涨到1美元。如果你信我马斯克的话，那马斯克说的话你们信不信？马斯克作为全球首富，他的致富秘籍告诉大家了以后，你认为大家会不会信？反正面具人，我直接给你们揭开谜底儿。马斯克说狗狗币能涨到1美元，它就能涨到1美元。也就是说，现在4毛、5毛你入，你的财富到了那个时候，也就是周六嘛，几天时间翻1倍。投1万变2万，投10万变20万，投100万变200万，至少是翻倍的收入。所以说，发家致富、赚大钱、改变命运的好机会来了。这些事情呢，都是历历在目的啊。面具人的节目有时间点可以给你们作证。我现在在哪一波，信与不信在你。那面具人，我也算是老江湖了啊。我看到狗狗币这样的涨，哎呀，我前几天在节目里面公布的7、8万，现在都变成了10几万了。
看到这些数字的时候，哎呀，我的心里面挺开心的，挺激动的，你知道吗？我现在讲话的这个情绪状态，你们也应该能听出来，比我其他的节目里面的状态要兴奋得多吧？哎呀，当我看到这些数字在蹭蹭蹭的上涨的时候，我真的是在想啊，因为面具人原来也是受过苦的人，吃过苦的人，原来赚钱不容易。看到这些钱以后，我就在想，人这一辈子呀，赚钱的机遇能有几次？能有几次真正让自己赚大钱的、赚到钱的机会？对不对？能让自己改变命运、发家致富的机会又能有几次？可是狗狗币让我赚的这个钱确确实实的摆在我眼前了呀。我去年投了几万块钱，到现在赚了10几万。我上个礼拜又投了几万块钱，又赚了几万块钱。那我没胡吹牛逼呀，这个历史可以作证嘛，对不对？包括哎呀，我的会员里面有很多人郁郁不得志的，混迹于底层，没啥赚钱的好机会。当时呀，狠下心，咬紧牙关一投进去，现在哇，一飞冲天呀！这些钱是他搬砖，他辛辛苦苦每天996，他干几年才能赚来的钱呀，对不对？但是这种机会，我纵观我这一生啊，我真的是没看见过几次啊，真的是没见到过几次。所以说我得出的结论是，人这辈子真正能赚钱的机会真的没几次。狗狗币这阵风，大家且撸且珍惜。现在经济这么困难，赚钱这么的难，劳动力呢，尤其是中国的劳动力又这么的不值钱，那么过了这个村儿，这辈子呢还不知道有没有下家店了。比特币你错过了，不怪你；狗狗币你再错过了，那就只能怪你赚不到钱喽，活该喽。哎，如果大家有狗狗币相关的操作问题、购买等问题，或者是转移资产，避免自己的钱被数字人民币共产的问题，可以看屏幕下方的内容简介区，或者是留言区找我私下联系啊。这里呢，我就不多吹多打广告了，咱们走着瞧嘛。最近呢，我节目更新的频率降低了，主要呢就是2个原因，一个是我的这个中耳炎、耳朵发炎还没好，还有一个大的原因就是最近呀，给我发邮件、加我 LINE 号的人，咨询狗狗币的人太多了，我要详细的指导他们实战，非常的耗费时间，所以呢就没有过多的时间保持高频率的节目更新节奏。你们想想，我告诉你们一个很简单的道理，你别说这是什么反共频道或者是挺共频道，咱们想嘛，人家都在忙着赚钱呢，然后呢，你呢，天天歌颂伟大的共产党，或者是天灭中共，那些天天喊着什么反共的、天灭中共的，明天共产党就完蛋了，神选之人这类淡化的人，你就天天这样坐吃等死，自我洗脑，到最后呢，人家都忙着赚钱，赚到钱了，你呢，你反而浪费了锻炼强化自己的美好光阴，浪费了赚钱致富的好机会。人家都赚钱发财了，你呢，你没钱。咱们退一步来想你想反共或者是挺共那你得有钱呀，有钱了你可以移民，是不是？你有钱了，移民了，你就脱离了中共的魔爪了吗？是不是就反共了？你在国外反共，谁能管得了你？对不对？或者说你有钱了以后，你不移民，你在国内，那你的生活也能更好嘛，对不对？所以说赚钱才是硬道理。你没钱，你反共挺共都没你说话的份儿。你没钱，过年家里面吃年夜饭都没你说话的份儿，你亲戚都瞧不起你。紧急更新面具人，我这个节目还没做完呢。这个狗狗币又大涨了，
紧急给大家补一个片段播报一下啊！就在录制节目的时候，短短的10几分钟啊，狗狗币已经破了5毛5了，马上就要破6了。狗狗币在短短的几天时间，它就已经干掉了泰达币、瑞波币了。下一个就是币安币和以太坊，狗狗币就要和比特币争雄兵器谱的榜首币中之王的位置了。随着狗狗币的暴涨，马斯克的喊单，大家的转发，包括刚才什么全美橄榄球联盟，还有全球第4的一个大资本机构入驻了狗狗币，那我告诉你，这个声浪会越来越大，会有越来越多的老板进来。这不是暴涨，这不是发财，这是资本革命呀！面具人没给你们吹牛逼，就是手机上面刚才播报的，我录节目还没录完呢，你知道吗？狗狗币都涨到了5毛5了，把我吓一跳，把我吓得我赶紧又加了2万块钱进去。我告诉你，狗狗币再涨到币安币，再涨到比特币之前啊，我不敢说啊，至少它是要秒杀币安币、秒杀以太坊的，它要争夺币圈之王的位置呢，知道吗？这个涨幅你们也是看到了，我做节目你们也是看到了，我紧急给你们播报的啊。咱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妹子，早上她还在说狗狗币呢，她都没有想到啊，仅仅过了半天时间，现在这个狗狗币已经革命了。Hello， 大家好，我是币圈9姨太晴姐。那今天是5月4日下午的4点07分，狗狗币呢再次突破了一个新高。那我们来了解一下今日狗狗币的一个资讯。那在今日的一个早间呢，狗狗币仍然围绕在一个小的箱体内上下波动。在资金的一个争夺中呢，是以太坊占优，然后比特币和狗狗的争夺达到了一个白热化，预计狗狗会略占上风一点。在这3强夺金的一个抢夺中呢，资金的一个体量是明显不足的。据此的话，本博研判的话，狗狗币会用盘旋向上的一个姿势缓慢的一个上升，但是不建议就是大家就去开，更不建议就是大家一会儿开多一会儿开空这样子的。在资金的一个争夺战争中，没有你好我好大家好。那狗狗币的截止发稿狗狗币现价是0.46美元，涨幅达到13.47%，看情况就是一定要慢慢的再次突破一个高位。现在的话已经突破了0.47的一个高位。狗狗永远不走寻常路，大家持有就乐观了。美国的一个职业棒球联赛发售了2张用狗狗购买的一个门票，一张的一个售价为100狗狗100 DOGE， 而且用 DOGE 购买的价格的话，相比现金要便宜近50%。狗狗币的最近的一个热风很大啊，大家我很多朋友今天都在说要清仓一些现货去买狗狗，目前的话是一个追涨的一个状态。别扯淡了，还在犹豫的，或者你现在想买狗狗币的人，哎呀，赶紧看屏幕下方的内容简介区或者是留言区，联系面具人呀。你不会买，我教你买嘛，对不对啊？错过这个机会哦，面具人我的节目都是历历在目的啊，你们是可以看得到的啊，别怪我没提醒你。我刚才看我刚才又入了2万，我看我买上了没啊？等一下啊！我靠，5.7了，0.57了，5毛7了啊！哎呀，我的妈呀！没买上，你等一下，我改个价，我先加入吧，我现在就入。再不买就来不及了。哎，也不是说来不及，就是说赚的少一点。等一下啊，等一下，我接着说。我靠，5毛8了。等一下，我先买完咱们再说啊。好了，我5毛6挂的5毛6，看能买到不？买不到，那我节目录完可能涨到了6毛，对吧？那我一会儿还得再跟。好了，不扯淡了。咱们来讲今天最后的一个话题啊，那就是房地产的问题。
学区房。前段时间学区房炒得很热啊，我之前是怎么说的？哎，你们急着买币啊，等一下，先听完我的节目嘛，别急。急得我都打嗝了。说实话，我也急，我赶紧录完节目，我接着买啊。我刚说到哪儿了啊？学区房。那面先知我之前是怎么说的？学区房勾引了很多人入场以后，价位抬上去了以后，这二手学区房肯定就不能让你们卖了。卖二手房是影响国家直接卖自己的一手房的收益的。这不又让面先知给预测准了。来听听新闻是怎么说的。今年以来，1、2线城市以学区房为先导的楼市普涨现象引发关注。学区房作为房地产市场的衍生品，成为了不少房地产中介及投机客炒作的对象。在楼市调控精细化的政策下，严打学区房炒作，降低市场虚火，或成为后续调控的重点。根据澎湃新闻不完全统计，今年以来，包括合肥、北京、上海、深圳、长春、厦门等地纷纷出台了新政，严惩炒作学区房。不仅如此，为了防止以学区房名义炒作房价，这个学区房的治理条例也首次在政治局会议中被提出。听到没啊？这是政治局会议提出的啊，这就是最高指示了啊！谁敢违抗呢？谁敢违抗最高指示？政治局强调要坚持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定位，增加保障性租赁住房和共有产权住房的供给，以防止学区房等名义炒作房价。其中最备受关注的就是防止以学区房名义炒作房价。对于学区房炒作房价的现象，此次上升到了中央的地位，充分说明此类问题的严峻性，也说明了后续解决房价问题方面的重点研究方向。实际上呢，在政治局会议明确防止以学区房名义炒作房价之前呢，多地政府已根据实际情况出手整治学区房炒作。那面具人也列举了很多条这个就是新闻，他之前报道的说什么学区房的，比如什么广东厦门、上海、西安各个地方出台的针对学区房的一些条例啊，我简单的先给你们说几个，我就简略的说啊，我准备了很多新闻，但是这个时间有点紧，5:8了啊，我就大概的一说。比如厦门啊，厦门市整治二手房市场专项行动工作案，其中重点整治的内容之一就是通过制造、散布虚假信息或者利用学区房、拆迁房等概念炒作、哄抬房价，推动房价过高上涨。然后呢，还有合肥市住房和房产管理局关于进一步促进我市房地产平稳健康发展的通知明确，要精准打击部分区域二手住房和学区房的炒作行为。通知明确，暂停市区范围内拥有2套以及以上的住房的合肥市户籍居民家里面，在滨湖区等等各个学区里面的这些房子的二手学区房的交易禁止交易。然后呢，4月2号，北京市住建委也发布消息啊，禁止这些炒作学区房把这些学区房作为交易。然后4月1日，深圳市也开始了监督管理，包括教育局也开始开展学位房的虚假信息、违法广告的专项整治活动，就是不让你卖学位房了、学区房了，不让你宣传，你就卖不出去嘛。3月19日这是很早之前了，2个月前了吧？上海市也出台了类似的举动。然后呢，全国也针对了链家、太平洋、中原、我爱我家、Q 房网、21世纪房屋、信义地产、美凯龙爱家、致远房产、佳运房产、58安居客、搜房房友、幸福里等14家主要房地产经纪机构和平台企业要求他们在线上线下房源发布信息中不能去出售学区房进行推介，然后在业务经营里也不能宣传学区房误导消费者，也不能出现什么升学率入学率等等名额未使用等标语。大家仔细回想一下这些所有的限制里面你们听好了，
有几句话是针对新房的呢？有几句话？这些话之中是不是都在针对什么中介网站呀、中介门店之类的？这些话呢，是不是几乎都是针对二手房的？那针对一手房的不利消息几乎是没有的吧？那面具人，我告诉你们啊，以后什么二手房呀、学区房呀、学位房呀，会越来越紧的。国家整天说要降房价，降房价，但是咱们想一个逻辑啊，你说降房价，那你为啥不放开了让房子流通呢？总有人急着用钱便宜卖的，对不对？你现在把相对便宜的二手房限制了，把相对便宜的小产权房限制了，然后呢，你国家自己卖一手房。观众朋友们，你说共产党是想要房价涨还是房价跌呢？好，咱们再来想一个逻辑啊，你说这国家要求降房价，可为何他还要一步步的提高房子的附加值，比如捆绑社保、就业，甚至入学？没在附近买房的人就不能入学？你这无疑就是要抬高房价嘛，对不对？你们看好了，刚开始共产党是搞学区房，抬一波房价，然后呢，大家都去买学区房，买了学区房以后，共产党又搞学位房，一家一个学位，大家都把学位房弄好了以后，共产党又进一步抬高了这个门槛，把学位房又变成了学户房，然后呢，把学户房的附加值和转让等一下啊。把学位房的附加值和转让难度又提高了最后呢，把学户房的转让难度和附加值也给提高了，最后呢，干脆就把学户房也给限制死了，不用也不能转让，你不用白不用，不用自动作废。那你说这成啥了吗？搞得买了新房的人变成了二手房的人，又不能卖了，这些附加值等于是没有只有新房才能有。反而呢，这些限制条件增大了一手房的附加值，因为二手房的这些附加值不能转让，等于就没有，但是一手房有，对不对？那说到这儿了，观众朋友们，你说国家是想要房价涨呢，还是房价跌呢？来，面具人，我告诉你们，国家想要二手房房价有一个虚价值，一手房房价必须要上涨涨了以后国家的利润才高嘛，你买得起你就买，买不起我告诉你，早也都说过，没房权就是没人权。以后呢，你们就租国家的公租房。那说到了公租房了，面具人，我没想明白就是这个国家说了，刚才他也说了，要用公租房解决学区的问题。我不知道国家是想玩什么套路。如果说公租房能够给学户的话，那这些一手的学户房不就没有竞争力了吗？还是说国家仅仅只是说说而已，目的呢还是为了限制二手学户房，抬高一手学户房呢？因为这个买不起房的人，他始终都是买不起，给大家画一个饼，让大家买不起房的人先去租房，让买得起房的人觉得这个东西越来越紧，先买一手房，因为这是一个分水岭，对不对？目前以面具人的智商，实在是想不通国家是打算如何以公租房来解决学户的问题的，并且是对一手房没有副作用的情况下来解决学户的问题。目前呢是想不到，不知道各位有何高招，可以留言建议一下不过呢，想再多也没啥蛋用，反正数字货币出来了以后，专款专用，你们一个都逃不掉。等一下，我看一下哎呦我的妈呀，马上快5.9了，真没胡吹牛逼。好了，那房子也说了，狗狗币也讲了最后总结一下吧。人呀，有没有钱发不发财，这不一定是命，有时候呢机会在你眼前你也抓不住嘛，对不对？就像面具人，我很多节目都说了，赶紧跑吧，你不跑。就像面具人，我早都说了狗狗币是个好东西，你们不信那我现在再告诉你，你还不信，
不信别人赚钱，你就等着被共产党剥削压制吧，反正你到哪儿也都没钱，没钱到哪儿都活不好啊！别天天听什么心灵毒鸡汤了，共产党今天要倒了啊！我爱我家呀，我爱伟大的共产党呀。关键是你得有钱呀，你有钱了，你爱也好，你干啥都行，你说话就硬气嘛。天天听那些个什么一天还要伸着手问你要钱的，比你还穷的那些什么民主大师，还要靠你吃饭赚钱的那些人，给你灌心灵毒鸡汤，你先问问他靠什么赚钱，对不对？面具人，我是教你发财的啊！我的历来的节目，包括我的会员啊，都可以给我作证啊，是不是都跟着我赚钱了啊？面具人，我也不是自己搞什么币，我来搞什么诈捐呀啥的。跟我打交道，咱们只是网友，在商言商，咱们是要有利益关系的。你看我的节目，你能变聪明了，你能赚更多的钱，你的能力提升了，那 OK 呀，对你有利，我也赚广告费。那至于你成为我的会员，或者是听我的一些理财的操作呀、移民呀啥的，你也能得到好处。我不欠你们的，你们也能收到实惠，对不对？赚钱永远都不晚，今天也不晚。什么都别怕，怕的就是你躺在家里面听着心灵毒鸡汤让这些网络骗子给你做心理按摩，然后呢，你等，一个机会又一个机会的失去，最后呢，你没有钱呀，你没有好的生活呀，你就也没有好的女人呀，没有好的吃的呀，你也没有说话的权利呀，你家人也瞧不起你呀，你不被镇压，你不被欺负，谁被欺负呢？一切都只是刚刚开始，现在也不晚，才5毛多嘛，以后还有1块、2块、3块、4块、5块呢。如果你已经跟着面具人赚到钱了，请点击转发来支持面具人。如果你今天听了面具人的建议，以后赚到钱了，请不要忘记点击转发，帮助到更多的人去赚钱。如果你想要赚更多的钱，点击转发就对啦。那至于大家有这个各种理财呀，关于狗狗币的如何购买、操作的问题，不知道的，想要详细咨询的，可以看屏幕下方的内容简介区，有我的邮箱和 LINE 号，咱们私下交流。好，那今天的节目就这样如果有想观看面具人会员的节目的人，可以点击订阅旁边的加入按钮，加入面具人的会员。我最近也在精编一些新的会员节目。然后呢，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节目能够帮助到你，或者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的话，帮助我发财那就请点击点赞、订阅、小铃铛和转发。我们下期再见。